足欢喜顶礼拜吼，安尼也毋是讲足大暗，毋是讲足寒吼，拄好有咱一个经验，搁嘛一个中间咱伫外口啊，伫遐来做竞拍到比赛。当然这时间上可能有当时咱咧计划中间可能咱如果做无想讲做到下到时吼，到做到时，人去到工差不多。一到时，讲的中间可能有一个人，可能爱继续去啦。我敢无顺利讲，可能迄时间伊有咧提醒，然后但是可能规划中间，敢无去想到一点，所以较早，比如过完一个清早的时候，清早透早，啊是公园出来较济，啊公园到处说公园出来，差不多到中昼，就来做。这个时光咱来去上课，啊不过。讲感谢，咱有一个经验吼，啊，咱伫个过完节，咱伫个过完节中间伫外口，啊，伫迄个公园所在，啊，互咱办一个活动，有迄个经验啦吼，即个咱甲伊配合，即管理员都袂歹，过来不讲啊，伊足早就来，你看你几点钟，你讲9点开始，伊足早，啊，伊才伫遐甲咱配合，所以即个嘛是一个经验吼，或许提醒咱吼，咱袂记咱。即摆为今日开始会去，啊，咱总3点开始咧来，所以咱尽量，尽量较早啦。咱为开始竞拍，咱即摆拢无迄个底光，咱只要是讲咱个到位开始起飞，才会清点。做伙开始有迄个戏，手了拢袂歹，大家拢手了袂歹，对啊，讲做，啊，讲这马太啊，跟张老师。啊，从迄个家庭，啊，伊伫遐来做这个，所以这是另外一种，可能感觉有需要的就好的所在。咱会当较紧，也10点以前，咱都会当这个所在，这是公司定来提起，后袂记，咱后袂记，今日就是上帝所设立，所咱着啦。欢喜快乐，欢喜快乐。咱是啦，有信心啦，信心永远得救。信心就稳定，咱当日过一遍，大家来做，你别感谢你，你都让我来，我有这个方式教你做，啊，我一点是我一点是伊个，我你个领导，我是并不过不了你，你来帮，你如果说够感谢，拢可以对，感谢你这个。拢是我只要是做个来求，阿妹，我还佫一个问题啦，第出来啊，这不要当了，你信用，你信用，应该是愈来愈多，后面你信用爱超越，你若感觉你的信用啊，你的良心道德啊，你的有，你家己爱谨慎，主来讲，你信用伊啦。像咱咧有读文共款，像即个咧小青去校咧读册对不对？你读册是，你愈读愈进步，愈读愈学，啊愈学愈济，咱的信用嘛是共款啦。你的信用若较够诶，愈学愈好，啊愈来愈退步，哇，时间就来啊，时间就来。咱同志该鼓励咱吼，咱每一届咱拜三，咱即摆该拜三祈祷会，你若无。你若这个无来参加祈祷会，你当日一定爱。咱今日咱甲迄圣经即礼拜要查什么个？你无法度来参加，你当日爱去我看。比如你看，伫圣经内底咱即礼拜所咧讲的，注意你看即礼拜所咧讲哦，哥林多前书第10章即个所在咱。应该第10到第40，啊，即个过来第50到13节。你看顶礼拜迄个圣经在中间，足注意有一所的无出来个，你看，你中间有上帝无法所以伫旷野倒去，拢死伫旷野。这代志拢是咱的感觉，拢是咱的感觉。你看保罗先生伫咧早时，叫咱毋通谈乱爱代志，就是遐个，就是因。
迄个谈乱就是当时摩西带这个百姓有，而且百姓要过红海，进入迄个迦南地，伫这旷野中间，因犯罪开始犯罪，而且你讲谈乱这个歹代志，是咧指什么款的代志？歹是什么款的歹？其中内底另外几啊千年嘅，你注意我圣经所咧讲，是讲其中内底讲，唔通试探，唔通怨言，特别有一个讲唔通拜偶像，唔通拜偶像，唔通听奸言，唔通试探，试探上帝，过来就是有一条就讲唔通发怨言。你主要我话你发言足趣味，你个圣经的记载啦，规号圣经讲20岁以上的人，20岁以下还佫会当原谅，20岁以上，你民数记，你看民数记中间有记载，足趣味，我就你甲咱查经的中，咱家己咧查资料你看这圣经的人，感觉是上帝的话真足趣味，你还未满20岁中间，你的性情、你的啥拢还袂稳定，对不对？有啊，咱若20岁以上。慢慢稳定。圣经的意思你甲讲，咱较定着，我较定着，有无？咱是较会晓分辨，咱是较有智慧，通晓分辨。有人咧讲啥是讲咱语言啦，你讲啦，你家己会晓开始会晓分辨好歹，所以会晓分辨是非的啦。有个讲要闹真理，咱今日来听道理是咧听真理，对不对？你对是非就袂晓分，这边咱叫做来听道理。那你听道理就要愈来愈进步，信用愈来愈进步，帮他20岁囡仔，个圣经的意思咧含义是咁讲，所以足趣味，你只我甲你讲，20岁以下的，佫会当原谅20以上的啦，你是罪哦，你犯罪这罪足大的罪，你早时讲上帝足无欢喜，无欢喜。所以咱就要真谨慎你圣经上帝有价值，如果咱去查经的中间，所以牧师来讲，咱我有咧用来看咱查经，你若无来查经，我看一下，圣经我看一下OK，咱今日继续咱对这圣经段路加第7章，咱应该是对35章，咱就要对36来到50章咱真欢喜，咱今日咱郭碧华碧华。有人我也唔知哦，有人问我讲迄个时代我无啦，可能有人安排，讲比划一下，咱大家拍我个，郭碧华，伊再去以后这唔知来，伊讲伊个找无到，可能伊个方向感较无，所以咱来教他讲帮忙，这技术，伊迄个大到咱教，叫过会感觉在，叫拢去上班，我有机会。伊伫咧水传播这中心教会，叫做中心教会来，叫咱住伫汉城西路呀，汉城西路嘛汉城东路，汉城西路是这边，东路是这边伊安尼吹来，甲咱教会，感谢上帝伫遐参加来敬拜咱继续路加继续牧师来讲，你一定爱唔通缺少，逐礼拜爱有一个。咱顶礼拜就过完一个，太提醒啦，就是为人无伫咱的中间。牧师是根据唐通龙牧师，唐通龙牧师讲，一个得救的人伊一定互上帝，这是唐通龙牧师所讲。咱每样得救上帝，从迄个开感觉肯定咱的心内。这个灵魂的开感觉不断伫咧得救人的心里，迄个心里说伫遐咧呼唤，就是伫咱的心内咧甲咱呼唤。你会行是到底？你的同胞是哪路？你的爸母是哪路？你的亲戚是哪路？你的同事是哪路？你的同胞是哪路？你的另外一半是哪路？你的国家，你的城市。关心你我做咱大队中，咱为着国家，为着咱的业伫这所在不讲祈祷，这是你我当中的故事，伊迄个部队中间，伊有反正重要。要得到人，得到伊的亲人朋友，得到整个社区整个国家，这是咱去关心的。咱伊佫继续讲，伊21岁，这个开感觉伊的内心感动伊才是有时。伊讲
你的灵魂伫倒，你的兄弟伫倒，伊是你的梦，你的有无嘅中间嘛？你最后中间嘛？是你的活中间。你为什么不爱救伊？你一个已经真正清楚得救的基督徒，无记号。所以顶礼拜咱过完节，无算是咧讲过啊，咱过完节，咱每一礼拜咱每一礼拜拢咧庆祝过完节，因为咱逐礼拜日咱基督教宣教，就是讲用耶稣过外日子，假做咱敬拜主，既然主过外，每一礼拜日，哦，所以你哦，这五个记号是啥物？牧师爱你讲这五个记号，牧师定是甲牧师有联系，咱定爱喜欢，牧师咧讲你提这个问题，检验咱家己者，到底咱有这五个记号，有这个五个记号啊？安尼你这是一件得救。牧师来到咱咧教会中间，我就咧讲，信仰的传承，有啊，你的爸爸妈妈有传落你，你搁传落去，有啊，你有迄个信仰的传承啊。咱教会有，恁一条，每一户，啊有传承，有人要继续，若无咱的教会要安怎？咱今日讲实在，咱伫咱台湾的社会哦，传落去真正是讲迄个民众比较简单，有啊，因为咱四周拢是拜拜，我最近咱咧讲拜拜新港啦、嘉义啦，安尼啊，逐工咧做电视出来就是咧拜拜，即种背景的下面。你四周围拢是拜拜，然后你讲是然后你讲伊你讲安尼，你唔知要安怎，电到你家己听到你会家己骹拢徛无在，人安怎讲你就对啦，这是后面伊一直来徛在定耶稣基督这个石头顶，所以讲五个记号是啥物？咱几一遍来了解吼，是真正知影得救人是这个。听过基督，就伊四个我道理是顶礼拜过者，就是伊已经听过，伊知影耶稣为着伊死，耶稣为着伊个活，所以伊相信伊，所以嗰啲评价就是外国人讲，伊讲相信上，这是第一个机会。哦，第二，伊听过了后，伊受圣灵的感动，称伊做主，甚至毋是讲咱称伊做主，毋是用嘴讲。很机会，是邀请耶稣食做你食做咱个人的救主，有啊，伊为伊请伊进入到咱的心中，所以了后咱的生命就改变，有啊，这生命无论无人来讲，这生命有改变，而且逐礼拜听到你到底你的生命有改变，还是只有过去共款足够紧，若是安怎就安怎。快！你若听到你听啊久啊，我安尼，哦，你来听到你听啊久啊，你搁搁是安尼这种反应，你嘛敢若无，你嘛敢若家己无改变，而且你搁无做法。我虽然讲，咱在做，咱今年的主题啊，见见主恩，啊那迄边是啥？何主无忧，你的无忧，你何主无忧是啥物款？你何主无忧，足后张我拜无？你足后张的，人看到你，看到你，讲要咱听到你。牧师爱讲，你着爱注意，你只听到你，就真正个生命真正有改变。你这是你有得救的，若无，现在足烦恼的，我无解，以前我咧讲这代志，我是足烦恼，咱兄弟姊妹后面听到你听啊久啊。无改变的，生命拢无改变的，才有到以后了，这足为着伊的灵魂咯。你就是讲伊得救无咧，哦。第三，就是真正得救伊的心灵产生了永远的变，伊会脱离世界进入来，迄个败坏，开始甲上帝性情共款，有上帝迄个上帝爱什么就爱上帝，恨什么就恨什么，这是第三个机会，是无？恨上帝所恨。恨上帝，爱上帝所爱，你绝对有这种机会嘛？咱真得救的人有，所以无说那个，你看到迄社会种个龌龊，种个无，你感觉怪奇怪，你害啊，你就害啊，表示你无得救啊，你I don't care，你无感觉伊当时你害啊，你的心都无进步嘛，你的心都拢讲
我们你来谈到你来听到我就知道。第四项，这唐长龙牧师讲的比魔术讲啊，魔术是介入，伊不但为了伊的性命论，遐伊所讲，有呢种，伊啊追求较无上面的代志，追求较无，伊对啊那基督，对圣经，对基督咱，所以咱基督徒最要紧是基督，读圣经好啊，基督较上面，哦，伊足意爱，足羡慕。所以基督是追求信仰是透过基督读圣经，哇！你的信仰要哪来？就是透过基督甲读圣经嘛。啊，无你的信仰要哪有信仰？你要哪来？就是透过上帝话、圣经对基督，对上帝的计划有新的看法、新的定义啊，新的估计。所以对待上帝的代志，甲真无共款。伊爱去追求。所以甲伊讲这个你啊，足爱来追，足爱去学习，足爱去追求。哇，这个咱这个第四个，啊第五个是啥物？你开始关心别人，开始去关心别人的地方，有无？所以干那你家己得着，你家己得着，哦。所以一个从来无关心别人的地方的人，伊太在我是得着得着，他说。不是你的报道重要，特别更重要。你从来无管别人得救无得救，你太会使讲你是颠倒死的。这是教会内底咧关心是不是就是业的？对不对？你教会人得救，哇，这个都有目标，人间信就得救。哦，我一直甲你讲，甲你讲完，安怎？你看机会，你叫伊来，看机会，伊还有一种虔诚的心吼。这是无项代志吼，所以一个顶头去得救的人一定是关心别人。所以这常做牧师最后都讲，一个只爱唱诗，像咱参加圣歌队，拢无做的，啊其他拢无一定是得救。你个只爱做救赎，就是讲做宗教的人，服侍我，教会服侍啊，只啊交代，对人的灵魂你拢无关心的人，无一定是得救。就是敢若样奉献，但是以外拢。不管，拢不管，这嘛不一定是得救。这是顶礼拜牧师伫个哦，各个公司啊，报备唐长龙牧师所讲过，这真正得救人就是关心别人，这是无办法去做。你看你无法度去做，你只是一个生命的记号啦。所以大家无说无咧讲，对恁家己，对恁兜的人去关心，一个甲找倒转来。一个救倒转来，甲救倒转来，哦，找倒转来，甲救倒转来，啊无，到底是，然后你家己知，吼，咱今转来，咱今日上面讲，就我以前人，名叫西，啊，伊请耶稣食饭过，啊，当地有一个查某人，听讲耶稣伫咧西门来咧食饭，带一个底迄个油的一个玉板来，啊，伊伫耶稣的背后，哦，伫咧耶稣的。这骹所在，啊，伊的目屎就滴，甲迄个淡啦吼，滴淡耶稣的骹，哦，迄字叫做淡，AMT，淡，滴淡耶稣的骹，啊，伊就头毛甲手落搭，啊，佮用嘴去甲浸，吼，然后将迄个骹皮割破了，啊，西门看见了心来讲，耶稣吼，若真正，因为知影公义的人是谁，咱个古早时代是种。你袂先，你袂你袂使去，是宠有罪人，你袂使随便甲伊接触，啊，你袂使甲伊讲，啊，袂使甲伊讲话，哦，伊是犹太人的背景，啊，咱知影，你看到这个背景的中间，你就了解犹太人的背景是啥，就咱同学讲，好，你要讲伊讲，啊，到底到底安怎摆什么姿势，啊，伊安尼做什么吼？你圣经内这是咱看到讲，足注意啦吼，然后。这查某人的爷爷都会卡，哦，伊后壁面啊，伫遐地方晒，佮用头毛甲切，就来碰水。所以要说就后来要说用两年temps，做为欠一个借主的债务，后来这主人拢甲免，哦，叫因拢免去，哦，借主将伊的债拢甲取消，做这个譬如，啊，就对谁就讲，耶稣最后对这查某人讲，你的罪行，你的信救你。对对，人家讲有信，
所以咱常看圣经内底，有时咧讲，你个信，你个信救你，你有真正有信啊！你若真正有信，你就会平安做。有无？你看圣经上真实实在在，后日咱参加来修的吼。假如说到这个法利赛人面前，邀请一进，哦，咱看就是参加人看，这故事的情景是伫个西门的厝中间，当时有钱的人伊就厝拢是天井，天井的中间有一个水池，哦，天井的中间有一个水池，哦，有当时天气若热，所以伫个这天井的中间咧招待人面遐食饭。伊那个迄个屁咧讲解圣经里只有查甫人会晓听，查某人袂晓，对不对？所以查某人若要爱知影，就要对伊的后婿讲互伊听；未结婚的查某人对伊的老爸讲互伊听。这出名这个人屁叫做阿基巴吼，这个伊咧演讲，伊无准妇女听伊演讲，有一届伊的老母去听伊演讲，会后伊就接伊这先讲啦，讲，拄有一个查某人来哦，为什么你无将伊甲赶出去？伊个学生甲讲，迄是你的老母咧。伊讲，我的老母嘛是查某人。我犹太人伊就讲，迄是注重这种规矩，注重这种规矩。但是当入去接受交代食饭的时候，伊若受人接待食饭的，任何人拢会当自由入去听伊的地位的。维护所以这个查某人才有机会，今日才有机会出现耶稣来邀所想着我哋在社会邀请伊去走哦，所以就是伊个人就是讲，用这些食饭的，这些做啊食饭，啊，这查某人拄啊坐伫个耶稣的骹尾，迄个所在，伊进耶稣的迄个骹尾所在，伫遐流目屎，我迄目屎滴着耶稣的骹。跑步都要切，都要坏，所以当时啊，是这一条东西协调，这个人嘅，这个种，这个榻榻米种啊，卧榻啦嘛，这种榻榻米，有一个什么，可能有一个毯子啊，拢是都伫迄个所在，身躯就安尼，头拄啊，譬如咱想象啦，你食饭的时候就把迄个胃爱吞掉，所以这查某人才会当徛伫耶稣后，靠近伊骹尾，伊个所在做啥？到西面为什么要耶稣教伊？可能对耶稣相当的了解，不过伊有法利赛人迄种的优越感，所以伊就用足傲慢、足轻蔑的姿态，伊忽略地上。礼仪后来耶稣就甲对头，所以不了解，咱要看圣经所记载，你就当了解。所以邀请耶稣到伊做位讲好像有一种就是轻蔑，迄种的态度，这种法利赛人一些文书的程度，这种的无礼貌的邀请，咱可能人家咱可能咱就反正。因为咱足在意好者啊，对咱无礼貌，咱足在意，那耶稣你受教啊，你要找机会，做机会到了，这个会让是个暗示，伊知影耶稣伫个法利赛人处理正，所以无顾着人的，你其实咱若是有罪人，当时这场地嘛是算有罪人。伊袂当甲人接触所以伊无顾着人的对伊的藐视，伊勇敢去接触人。所以这种的勇气对倒落来，可能伊曾经徛伫因群的迄个外面的所在大概耶稣来咧，耶稣来咧，可能因为中间微一路可能徛伫迄个外沿的所在，听耶稣讲，听耶稣讲。听着耶稣讲既然落雨会当来到，会当到我遮来会当互因得到安尼，所以伊才带着忧伤的心来看。所以当伊看见耶稣的时候，伊就忍袂住目屎来，目屎滴，就等不经意的状态，滴伫耶稣的骹，来就用头摸去亲，那伊可能是耶稣。
来了会交代中间，所以一节摇出的骹尾是同样无好。所以伊就用头毛去切打就，甚至切打了后，佮用喙一直整理的骹。所以然后伊拍破迄个油，甲迄个油倒出来，化掉出来，叫做犹太迄个葫芦，伊若咧头毛吼披头散发，迄是种试探，伊袂使咧，伊一定爱甲伊个头毛扎起来，甚至砍起来，所以咱知影，结婚的日子，查某囡仔拢会安那，甲伊个头毛安尼拔起来。对迄个以后，伊不会再用安尼搭，足线迄个头毛去啊。所以这个妇女若是正人的面前啊，伊头毛拢规个线去，表明伊的心中主要对伊不烦。正人人代表两种的社会价值，咱来用其他话来讲，就叫你个人的存在起，看你使啦，进入新闻地区的这份。一个是住伫个红灯区啊，伊是伫个当时的中间是足平的足平的是对比过，是住伫个高级住宅，是住伫个红灯区。所以咱就了知影，人来讲人生至少有信两种教，教，你像计较甲比较，你看做木匠的人有迄种人家你也对有比较的人。你叫我甲不着情况，你就容易受到批评。批评我啦，看惯无看见，是你心理不较重。咱就是讲去比较心理人，这种，是讲咱比较讲心理人上解快乐，咱比较心理人上解快乐，如果你比较心理人，咱的心理到底是？到底你看竞争是种你？你死我活，种竞争场、竞技场有种数字咧斗争的竞赛啊！你伫迄个所在，不知道你伫遐咧只要你死我啊，你有可能得到位位。看伊是种催化进步的动力，你会去接受。这就是你的心境，你的心境，看你的心理，你的心理到底是啥？咱来看变化，是创造了迄个案件有无？你就会啊，你就会去看。咱来看伊是创造，绝对是去创造。咱即个最近你也看到创意，真新鲜的，你就会啊，你行之。咱来看这个困难是种障碍的时候，你就可能会丧志。这个困难是种障碍，你可能会当失去你的意志。咱来看伊是种的条件。所以代志你啦，代志咱，对代志的看法，咱来看是种的条件，你就会动起。若看是软弱的，你家己会看到。你就会泄气，你要看是种挖口，有当时拄着代志，拄着困难，用挖口上帝迄个机会，你就会感恩。你若看是种冲对方交过伊，你头先的时候，你就会生气。生气你看了这个情况，你若看了讲，你的心理内底讲爱促进咱迄个沟通技巧的催化剂。你就会较认真较配合，这是咱的学习嘛。咱人生中间怎学习？对代志的看法，对做法，对咱都在学习。对少年就会到老，我们是值得去改造，咱都在学习。当看失败，是人生路上的迄个足极大的打击的时候，你就会实现，你会足沮丧。你看伊是迄个成功的迄个踏脚石，你就会感觉足欢喜，哇！所以是失败中伊，所以咱讲伊一句话讲，失败是成功之母嘛，对不？定安尼讲，你下面少，你所以
对啊，说只要我来讲，伊真侪做拢下面，就是伊会听济，但伊下面少的，伊会听啦，就少。所以说我人伊除了啦，伊感觉足较含以外，伊并伊到伊家己啦，拢无用。我看做是个水，哦，知影是种。对耶稣啦，对耶稣做有听，知耶稣会当啦，攻击伊的需要。所以啊啦，迄个下面，所以人愈感觉做伊济，伊会感觉啦，不行。你感觉你做就差伊啦，你感觉你做，你就安尼差伊。你感觉啊，我是做伊做，你感觉啦，感觉所以普罗先生来讲，最近你的中间我是啊，蛮头最亏的。普罗先生伊讲伊是蛮头最亏，正人这是一人中间伊是最亏，排第一的，因为最是第一的，我最亏伊是讲，哦，迄个上界亏啦，哦，你听我来解释，你看听我来解释，解释怎么怎么讲，你顺话来讲。世上无人比我更加悲咧，更加啦悲惨的。世界上无人比我更加悲咧，更加悲惨。人上大的罪就是伊感觉伊家己无罪。咱咧讲我头，只有你家己感觉不足，你才能拍开上帝，伊个宽恕之门摇下。你会感觉你家己不足，啊！你会感觉讲我拢，人拢比人还要安尼落，哦，你个心拢唔知安尼落来。那西门就先歹讲，啊，这人就是先知，伊知影帮伊的人是谁？西门已经认到耶稣是先知啦，所以耶稣就甲西门讲一个比喻，然后用生活的礼节来做一个对比。这个所在耶稣实际上是讲啦，啊，你耶稣就是讲，你敢无看出这查某人已经甲以前无共款？哦，耶稣咧甲说，讲说我入到你的厝，照犹太人的规，这个礼仪甲规矩，耶稣开始讲，哦，我入你兜，啊，你讲我条一个做主人三项礼节，哦，啊，拢无，对耶稣足傲慢，就是照你讲的。一个人邀请一个，哦，这个老师，哦，伊去到因兜入秘嘛，伊爱因兜讲一笔，伊爱这三个礼节，总是伊拢对耶稣拢，啊，所以拢是耶稣甲伊讲，一个主人做三个礼节，以保你的对外实力，伊就甲这些人安尼啊抢，伊也无我对这块。拢是用目屎，我抵挡外靠。你无我礼貌上的一个真，伊连人伊个嘴真外靠。你甚至会上界，迄个俗的，哦，迄个油伊拢无准你来破外靠，总是用上界贵的迄个油来破外靠。是无？讲我从你。哦，安尼依教伊个去马步，迄是粗糙喎。啊，伊讲啊，你人伊啊，这个查某人就是失传迄个高度。所以这个就是说来，咱注意有无注意咧讲，人咧看甲上帝咧看无共。人咧看咧就感觉这个人啊是就是上帝眼讲啊，不止不止。人咧看是上界以前哦，上界无看袂出个。上帝看到圣经讲，这圣经的记载有，方面嘅，咱咧看，咱讲，咱加看到人嘅表面，哦，这个内心，不要紧，对上帝看人嘅内心。第二就世界大战以后，一个纳粹战犯被处理，哦，啊，这也某伊是无法度去忍受正人嘅对伊嘅迄个侮辱哦，这个上吊。
见纳粹，纳粹伊就是台积一派啦，吼，后来第二次战后，见纳粹就受了审判，甲处决了，伊的某伊就我忍受迄个政人对伊迄种侮辱，伊就上吊。伊家己厝的窗仔门外口，当时有一个2岁大的囡仔，伊拄啊，要去找伊的妈妈，就爬去窗啊，要爬去窗，要规个窗啊，迄个吊伫迄窗啊外口，给吊死。这囡仔就为迄窗仔门迄个所在，要爬去找伊的妈妈，要救伊妈妈的手。这部又另外一个，这个福利人看去，这个福利人叫做，这个另外一个福利人看，看见这个囡仔，看见这个囡仔，这个要伊个窗门，伊若要去，伊妈妈吊死伫窗门外口，伊也要去找伊妈妈，可能这个囡仔。你对嘛会伤心嘛？伊较紧人撞去面顶，把这个囡仔救落来，救落来。咱个这查某人去甲救这个囡仔是伊的翁婿这个纳粹是伊的翁婿是这个囡仔的老爸，当这伊当时甲处决囡仔，所以伊要去救这个囡仔，这个翁婿是这个囡仔的爸爸纳粹当这甲。后来收养这个囡仔，伊个父辈辈人家犹太人拢反对，拢对伊拢足袂理解，禁止，无一个人同意收养这个囡仔，连你家己的拢甲骂啦，甚至甲等物件啦，连你家己的囡仔对伊无了解，但这个囡仔后来，伊甲领养一个了后。慢慢伊愈来愈大，所以伊的个性也比较足气。感觉无有人甲人参加一种环境的面，有迄种的破坏性，感觉嘛咧甲人玩这甲伊甲拍断一个囡仔的热火，厝边就甲伊，繁殖这个人叫做埃娜，伊繁殖他甲送你几十里以外的教养院。无偌久，半个月以后，这个要起了这个埃娜有无就是领养这个囡仔，救这个囡仔伊安尼，伊安尼看不到这个囡仔咧，就要起笑。伫半个月后，找到这个囡仔，该找到。等于佫一遍啦，甲这个囡仔找到来，出现伫咧这厝边隔壁的时阵。这个爱那，安尼，抱这个囡仔甲抱着，底下讲囡仔，这个囡仔，很机会，你若看到这种的故事，这故事你看到这个故事，你嘛会感动啊，要流眼泪。最近咱看伊嘛係林義雄嘅代志，你看歷史，就是人啊是少年拢唔知啊，拢唔知歷史。你林義雄嘅事件啊，你也看到迄林義雄嘅事件啊，一個上司啊，叫暗殺，伊嘅老母叫害20幾刀嘅，這冠軍到尾救到這查某囝，大查某囝，叫害10幾刀，害無死啊！我有啲上司，我伊咧，佢前面咧講啲代志，佢咧講啲退啲代志，我就要留下，即義工教嘅，義工教嘅就是黃嘅最重要，就是發生迄個病，迄個厝，但黃咧路教，但義工教嘅，即間教嘅，佢有啲人唔知咧，你若認真研究嘛，唔知。所以，这个来，差别，利用这些东西，用表伊关东西啊，伊用关的中间发现的代志，用星球的，以前有啊，迄
差，啊了出来，嘛我爱知，哦，啊到尾这查某囝，大查某囝，讲差1公分咯，差1公分，无命。你咧感谢这医生啊讲，你免感谢我，这差1公分就，这查某囝就无事。这个情况，上个背景的原因，咱来看故事，咱咧看讲这个故事，这个哀娜，这个伊的先生是叫纳粹，这纳粹甲当这个处死。啊，伊对伊的囡仔你来讲啊，伊有甲领养过吼，伊无迄个怨恨的，吼，是我领养像林义勇，先生你看林义勇先生伊嘛无哩，无偌久了伊讲伊对他们也没有怨恨，吼，拢无一点仔怨恨，拢无，这以前林业家我们来讲，是一个人格，他也没有说在阿北的时代做官做什么官甲结的什么拢无，讲实在啊，有个人讲。我咧想无，别人比如讲，伊拢也无咧做什么官，无论是什么款的警务的下面，伊拢为着这个最近一个期间的核四的问题，咱知核子的问题，咱台湾甲外国无共，你讲外国人土地遐大，你台湾一个遮细地，啊你要走做我，你家己用骹头想完呾，你莫讲有代志啊，你有代志要走做。所以我定咧甲咱这民机会住台北个，开玩笑，阮兜住伫咧台中，出代志我较袂，阮伫台中啊。当然你也知影，迄核子的物件，一个晓是，咱台湾是遮细地，好啊。啊，佫一点毋是，佫一点就是讲，你的核废料要放伫倒，有啊。你核废料去甲出来轮燃理，因为它在核子中一直产生这个东西，那你要放在哪里？啊，你都无通去处理，你是要去用这个盒子，去寻求替代。我讲实在那种，就是较贵哦，你从取代用那个取代的那种人眼来取代这个较袂使，你用较贵嘛不要紧啦，其实无要无钱啦，盒子比较贵喎，你还佫几百个，我用几百个，你啊看迄报道，真正报道你看另外一种，咱个官方咱种的消息，甲其他的消息，你做个比较看卖啊。其实人比我讲盒子是上贵的物件，到偌少，因为你伫遐放足者后摆佫处理起来有无？盒子的废物，你著还佫开偌济，你知无？开无数的啦，所以咱唔敢，我嘛唔代表咱讲，嘛咱有头壳去思考，去思考，你就知影讲要安怎去。第三点，你的受救力平咱做对，第一我好，咱看先叫，为什么查某人会用这种的这温柔的态度对待亚洲？一律有心的事。所以一个领导级的人，伊才有这种的美德，伊做你就下面，伊看到遐做捆绑我，你认为进入一个美丽的形容内底。所以真正的悔改一定会伫个行为的中间啊，见证。见证，所以无主无常咧讲见证，点咱记住啊，见证，你定要有迄个见证，你定要有迄个见证，啊，你的见证，有时来讲，你见证嘛，你看着拢倒变着好，你爱做好的模范啊，就跟咱教会总是，咱教会遐，你家己就无咧做好的模范，你要叫什么人来当你？这就是世界上前面的圣诞节，这个题目重要，伊个所有是当。农舍的少妇伊带着4个囡仔伫遐咧围炉，伊个翁婿来伫个圣诞节之前爱去城收孝，爱去收孝，去城内收孝，当伊就咧期待伊个爸爸会当倒转来，囡仔拢伫遐咧期待，伊当时因要去城的时候，爱经过一个。空起来所在，拢咧落雪，有迄个人嘛，佫有另外一个，听讲是对这个感觉倒出来，倒出来，叫被豪夫啦，被豪夫，伊越狱，就是讲感觉对感觉倒出来，看到人就看
看到迄个单身的就甲抬好伊个搜刮伊的钱财啊，吼、啊，这爸爸去下来咧收钞，啊，这大囝哦，哦，伊就安尼，哦，安尼足烦恼，啊，就甲伊妈妈讲，伊要去外口，要去看爸爸，我倒来安尼，哦，即幕啦，你若想象迄个电影迄幕，啊，就去假装一个所在去伊遐咧看你等待伊的老爸，哦，伊放伊的老爸，当然啦，平安倒转，平安倒转，所以。等于街头，你看这个天气的时候，伊安尼讲主啊，啊你看过我的老爸，啊指点伊的路，带伊倒转来，佮保护伊无互迄个野狼、野人吼甲攻击，特别是保守伊无受到迄个伊个风车的中间迄个豺狼，就是背后虎有啊，就是对这个家家有越狱出来，吼，换这吼逃走出来，对刚刚逃走出来，这背后虎。哦，你甲伊抢劫，你甲死劫，佮甲杀掉就对了。哦以后咧祈祷，讲大家拢讲伊足残忍，其实伊足可怜。伊讲这背后足可怜。伊毋知影如果伊知影，哦，伊讲如果主知影，哦，主要说，所以伫祈祷的中间，伫迄个所谓跪落来祈祷的中间，讲主。如果这个背后有伊知影，助你遐尼疼伊，助你的实力会保卫来洗清伊的罪，伊会求你会疗伤，伊会找到平安。伊讲王主啊，哦，救这个背后脱离迄个苦海来解救，就亲像甲主同顶实力迄个犯人共款有啊，这个实力有一个残酷无吼，甲耶稣做伙定有啊吼，耶稣。一个人甲耶稣认罪我，到尾耶稣甲讲，今日你要到我伫路里所在。这故事还未了，当天父听了伊的祈祷，啊，迄个啊，哦，迄个啊，真正伊的老爸平安做着，平安做着。啊，这个圣诞树的中间就伫个有迄个荧光的迄个圣诞树，啊，伫遐咧娱乐，伫这西瓜中间，啊，足欢喜伫遐住。等这个圣诞节过了后，哦，圣诞节过了后，有一位陌生人，哦，无熟悉人来到这个农庄，啊，伊毋茫应该收留来做长工，哦，哇，这新来应该伊就好啦，就甲请伊做长工，哇，新来这长工拢无讲半句话，伊足无爱讲话吼，啊，伊足细心，足伫遐来做，哦，帮忙伊这处理吼，啊。就是这个查某人，甲这个死的，甲这个爸爸啦吼，啊，因做伙伫遐做，就是讲，其实伊伫遐做，啊，拢无爱讲话。有一天暗时，这个龙游火烧，哦，啊，火烧起来了后，哇，伊大家拢逃走嘛吼，啊，但是忽然间发觉有这个大囝，吼，就是伊咧祈祷，为咧祈祷，去找爸爸这个大囝。啊，佮伫二楼的所在，哇！这互伊请的长工就撞进去，哦，撞去伊面顶，啊，甲救落来就对了，哦，救落来，啊，伊家己规身去互迄火安尼烧啊，烧着就对，规身躯讲受伤就对，所以伊甲伊的囝救了。后来，因去看这个长工，去陪伊看这个长工，哦，啊，这个长工，哦。到伊的这个哦，背出的中间，伊全吐露伊的心声啦，吼，伊全甲伊讲，我就是背后有啦，就是迄个啦，最家做出来迄个，啊，讲每一个人看到伊用这个迄个做法，还讲主要伫迄个圣诞迄个啊，秘离的这个弄着的这个主人要倒转来这个。这个松树的内底吼，伫个树仔骹，伫个松树，咧等待，吼，伫遐咧等，吼，啊，这个伊准备要安怎杀人灭口，要甲伊爸爸抬落去，啊，结果，哦，伊看到这个伊爸爸这个大囝吼，费多尔，哦，叫做费多尔，伊伫
伫个伊避掉的迄头前的所在，伊听到伊祈祷，听到伊祈祷，伊讲救这个囚犯，就是讲这个囡仔替这个囚犯在祈祷，甲上帝讲救这个囚犯，互伊减掉伊的心，互伊当啊上罪进入天国。迄个时阵伊讲啊，伊讲伊抬头，这个背后听到伊这个囡仔替伊咧祈祷，伊抬头望天，望上帝，这个为着以后的这个伊所做这罪伫遐哭，大声哭，恳求主来赦免，伊就大就位，伊亲近主耶稣已经了赦伊的过失，伊就甲这个大囝讲伊足心内当将伊对火灾中间甲救。伊讲啦，伊讲这是上帝使用伊救我脱离罪恶，互我知影迄个将来要去的所在。这个故事足大，这个故事咱就知影，这个受乖对逃走，伊就去偷听到伊这个大囝，就伊咧要找爸爸，咧问伊爸爸倒转来中间伊伫遐，是伫替这个残酷咧祈祷。你有感觉足神耶稣这个世界这个残酷，你啊下面的，伊也求主要说下面。所以，这就是这个故事啦，这个故事这句我拍里面我有拢做伊足人啦我大概安尼办，主要故事伊有讲，结论来讲，就会信耶稣，故事来讲，爱个提醒你，如果你只要假做负担，你放弃；信耶稣如果互你增加定力，你放弃，你放弃。信耶稣如果互你更较无快乐，主也要甲你考验。你来参加礼拜，如果假做一个负担，主也要甲你考验，免来。你来服侍，如果你若无甘愿，心不甘情不愿，我想你嘛。但牧师的意思是啥物？牧师的意思是讲，你拢卖是讲，你来无彩工。伊都无迄个心，无心无愿，所以无效嘛，无路用嘛。你规时就免来，对不对？你何必苦？所以无需要用的是安尼，你来到地，你若无心甘情愿，你就无彩工，无效无路用。咱个求，遐个人际关系中间，咱爱学习，咱来学习去容纳无相像的人的这人格特质。去容纳别人无相像的，每条无相像。你要用迄开放的心境，你想看觅？如果你的心中对某一人有分的，有迄个怨恨，你虽然信耶稣，你信，但是你无得救，因为你的内心有有征战，你的内心拢无平安，对不对？你讲你信耶稣，但是你安尼分你的人分呢？为是讲你信耶稣，但是你无得救，真正你无得救，你的内心还佫有征战无平安。所以耶稣讲啦，你的信，你会当平安度。这是宗教的一个精髓，就是信仰，有无？所以这种宗教迄个要义表现伫咱的生活，是其实个中间迄种的信仰。你若无融合伫你的生活中间迄种的信仰，来讲，迄是死。你要将你的信仰伫咧生活中，迄个融合伫信仰的中间生活中的中间，你就会有痛，你就会去体验到痛大、下面大迄种宝贵的经验。你就除了你就头发，而且平安对不对？你全当天上个记得，你这里跳我。但是我论做过，都是你也下面话，对吧？我来学习，你甲我讲，听这下面就下面就，今日讲你我学习不行，
我就早有反省、思考、反背前，到底我信听到你的目的是，我来到你的面前，信靠你、挖靠你，我完全信靠甲挖靠。我要亲像唐牧师所讲的5个机会，是阮一个得救一棒。影响的，就咧我伫遮学着听大下面，你听踮伫我每一个中间，然后你听人无爱听，听每一个是你听上帝，我就爱尽心尽性听主上帝，我就爱听主比只有家，这是你甲我的教示。感谢祈祷，拢上过最后从道名来求，阿门。